农委会主委曹启宏日前到嘉义县来宣布，今年的投入12亿，启动六大友善环境，这是肥料补贴的新方案。辅导农民透过土地检测，以科学管理正确来使用肥料，循环利用农业资源，维护生产环境。馆长笑咧讲，之前有媒体讲伊要去做主委，实在是无可能，因为曹启宏对嘉义县是上好的主委。一个农业县的出身的一个农委会主委，对土地这么重视哈，然后推动积极推动这样子的一个非化学肥料、有机肥跟微生物肥料的合理化施肥这样子的一个讲解，这一个对我们将来农业的升级也好、竞争力的提升啊，跟产业的提升都非常有帮助哈。所以今天嘉义县我们觉得真的曹主委非常对嘉义真的太关心了，外面谣传都是错的，他当主委对我们嘉义县最好了。有机农业基本上6000几公顷，我们定一个目标，他们农民数等今年一定要1万，每年2万3万，那里扩大啊，化肥料一定要减少。我的同事拢讲，你万个讲讲化肥料无要补助啊，哈，即个予农民甲你欠啦哈。是化学肥料毋是无要补助，是予伊合理啦，含市场的计数同款。然后甲遐钱用伫生物肥料，用伫有机肥的补助。即摆观摩会主要是推动补助生物肥料，那亲像使用农林菌等生物肥料。让土地里面的磷肥释放出来，减少化肥的使用，合作来达成优质的生态、安全健康的土地目标。台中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